Hello，同学们，大家早上好。那我们今天呢，继续来上课啦。那今天老师呢要教你们的是4年级的课，题目叫做声音。同学们，我们上课了。那今天同学们要在这一堂课学到的是声音是如何产生的，接着声音是如何传播。第3，我们来看声音的特性，声音的反射。第4，声音对我们人类的影响。和第5，如何减少声音的污染。同学们，你们知道声音是怎样产生的吗？声音呢，是当物体它震动的时候就会产生声音。所以同学们，如果要你让一个杯发出声音，你会怎样做呢？我们可以用一些东西来去敲这个杯，那它就会发出声音。震动越大，产生的声音呢就越大。好，同学们，刚才老师说声音是因为一些东西震动了，然后就会产生声音。那同学们知道我们平时说话的这些声音是怎样产生的吗？那我们来看看这个图片。同学们会发现在这个图片里面呢，这个地方叫做声带。这个声带呢，当空气经过这个声带的时候，这个声带就会被震动。当它震动的时候，就会产生声音哦。所以呢，我们说话的时候，在喉咙的这里有一个小声带，当这个声带震动的时候，就是我们发出声音了。所以如果我们的声带它不能操作了，不能震动了，那我们就无法发出声音，那我们这时就会变得哑巴了。所以同学们要好好照顾你的喉咙，因为你的喉咙里的声带如果坏了，它无法震动了，那就没有办法产出声音。接着我们来看看这些声音进到我们的耳朵的时候会发生什么状况。同学们看这个图片会发现，这个青色的声音当它进到我们的耳朵的时候，我们的耳朵有一个部分叫做耳膜。耳膜呢，它收到了这个声音，它就会被震动。当它震动的时候，它就会把这个震动的声音传到我们的头脑，那我们就可以听到这个声音了。可是呢，它无法震动了，那我们就会变得聋，我们就无法听到声音了。所以同学们要记得，声音是因为震动所以才会产生的。所以我们的声带，我们的耳膜如果没有办法再震动了，那它就没有办法产生这些声音，我们就没有办法正常的去听或者去说话了。同学们，在这里呢，老师有一个小小的秘密要告诉你们哦，就是关于到你和我的小秘密。我们的耳朵呢，它只可以听到20赫兹到2万赫兹的声音哦。所以呢，同学们，你有发现吗？当这个蝴蝶在飞的时候，它的翅膀在震动，其实它是有发出声音的哦。可是我们正常的人，我们是听不到这个蝴蝶拍打翅膀的声音的，因为呢，它的翅膀拍打的声音呢是低于20赫兹的，所以呢，我们就没有办法听到这个声音。接着，海豚。海豚呢，它会发出一些声音，它的声音呢是高过2万赫兹的，所以呢，它的声音属于超声波。所以因为高过这个20赫兹到2万赫兹的领域，所以呢，我们是没有办法听到它们的声音。所以有些声音我们人类是听不到的。所以同学们，你们了解了吗？到底声音是怎样产生的？那这些发出声音的呢，我们称它为声源，就是声音的来源。
接着我们来看看到底这些声音是如何传播出来的。好，其实呢，声音呢，它就好像一个波的形式，通过一些介质，比如说空气、水或者物体，然后它向四处传播。所以同学们可以看这个图片，这个图片呢，中间的这一个点呢，老师称它为声源，就是会发出声音的一些东西。比如说这个是手机，当这个手机发出声音的时候，它的声音就会像波的形式，就是一个圆圈、圆圈、大圆圈，这样向四周传播。所以这一个我们称它为声波。那同学们来看看这个图片，同学们在这个图片呢会发现，这个音响呢它是发出声音的来源，所以我们称它为声源。然后这个音响发出的声音，它就会以波的形式，就是圆圈的形式，然后向四周围传播开来。所以这些圈圈我们称它为声波。所以同学们，声音是因为振动而产生的，所以振动的越大，那声波就会越大，产生的声音就会越大声。接着我们来看看声音的特性。其实呢，声音呢就好像光一样，当它遇到物体的表面的时候，声音是会被反射的。那声音被反射的能力呢，也会被物体的表面影响哦。如果我们用的那些物体呢越坚硬，或者它的表面越平滑，那反射出来的声音呢就会比较清晰。所以这一些物体呢，它的反射声音的能力就很强。比如说墙壁，还有玻璃。如果我们用的物体它是比较柔软的，或者表面比较粗糙，所以我们反射声音的能力呢就会比较弱。比如说布或者泡沫塑料。所以同学们，你有发现吗？那如果我们在一个房间里面，如果我们用太多的布料，然后或者泡沫塑料，那这些声音呢，它就会被这些物体吸收，所以呢，反射声音的能力它就会比较弱。接着我们来看看声音的反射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有哪些现象呢？好，第一个是回声。所以同学们，你看图片，当我们在森林啊或者山那里，我们喊的时候，我们会发现我们会听到一些回声。这些回声呢，其实是什么？就是我们传播出去的声音，当它遇到一些物体，比如说山啊、石头啊，这些声音呢就会被反射，然后再次进到我们的耳朵，我们再一次的听到这个声音，那这一个就叫做回声。所以同学们要记得哦，要怎样听得到这些回声呢？就是我们的声音如果遇到坚硬的物体或者平滑的物体，那它的回声就会比较清楚，那我们就可以听得清楚那一些回声了。比如说在大礼堂，因为礼堂四周都是墙壁，所以呢，当我们在礼堂说话的时候，那些回声就会很明显的再一次进到我们的耳朵。接着我们来看第二个声音的反射所产生的现象。第二个呢是声呐。这个声呐呢是应用了声音的反射这个特性的一种技术。这个声呐呢是可以用来测量海底的深度，或者可以用来探测一些物体在海底的位置，比如说鱼和潜水艇。比如说一些海军，他们为了要测试敌人
的潜水艇在海里的位置，它们就会发出一些声波，然后根据这个声波的反射的时间来测试这个潜水艇的位置。那有一些渔夫呢，他们也会使用这个技术来测试一些鱼在海底的位置，好方便他们能够捕获更多的鱼。接着我们来看第3个声音的反射所产生的现象或者一些技术。第3个技术呢，或者现象呢，我们叫做超声波。这个超声波是一种高频率的声波，比如说在医药的这个领域，医生们呢就会使用这个超声仪器来向这个孕妇发送一些超声波，然后这些胎儿就会反射这些超声波，然后把这些声音送回到这个仪器。这个超声仪器接收到了这一个反射的超声波，然后经过处理过后，就会在屏幕上展示我们的这个胎儿的体型。所以同学们是不是发现我们人类发明出来的这些仪器是非常的伟大和非常的厉害呢？在这里，张老师也偷偷的告诉你一些小秘密哦。其实呢，同学们你知道吗？这些蝙蝠呢，它是夜间活动的动物，就是晚上才出来活动的动物哦。可是它怎样在摸黑的情况下，在黑暗的环境下行动呢？其实这些蝙蝠呢，它们也是一样，它们使用了这个超声波来帮助它们认路，或者帮助它们来捕猎。所以蝙蝠呢，它也使用了这一个声音的反射这个原理来帮助它们活动。好，那我们来看看这些声音呢，其实对我们人类有什么影响。好，声音呢可以分为2种，一种是有益的声音，另一种是有害的声音。那什么是有益的声音呢？有益的声音呢，其实是无论是什么声音，只要它能够让我们来沟通，或者它可以引起我们的注意，或者发出一些警告，就好像图片里面的救伤车，它会发出一些声音来警告我们，这些对我们有益。或者我们有一些声音呢，听了会让我们心旷神怡的，所以这些声音呢，我们都称它为有益的声音，对我们人情绪都是好的。接着我们来看有害的声音。有害的声音呢，是会让我们无法专注，然后会损害我们的听觉，而且会影响我们的心情的。就比如说工厂或者一些建筑业在建筑的时候，他们所发出一些刺耳的声音，它会让我们无法专心，或者会损害我们的听觉，或者会影响我们的心情的这一些噪音，我们称它为有害的声音。所以同学们，有益的声音是对我们身体、对我们人有益的，对我们的情绪是好的。可是有害的声音呢，是让我们无法专心，或者它会破坏我们的心情的，这些就叫做有害的这些声音了。所以同学们，其实是不管什么声音，只要它会影响我们的情绪，或者它会影响到我们的听觉，那这一些声音呢，其实就是有害的，或者我们称它为噪音。包括可能是你的唱歌的声音哦，或者你说话的声音，也可以成为噪音哦。那我们要怎样减少这些声音的污染，减少这些噪音呢？让我们来看看有几个方法。第一，就是多种树。所以呢，汽车所发出的一些声音会有一点刺耳，或者会干扰我们，那我们就可以在路旁多种一些树来吸收或者疏散和消除一些声音。
那接着就是当我们在说话或者进行活动的时候，我们必须把声量降低，以免发出噪音影响到别人。总结来说，同学们，震动呢才会产生声音哦，没有震动那就不会产生声音。那声音呢，它是以波的形式，就是圆形，然后会通过一些介质向四周围传播。声音和光其实是一样的，当它遇到一些物体的时候，声音就会被反射。如果遇到的物体它是越坚硬，表面越平滑的，那这些物体呢，反射声音的能力就越强，那我们就可以听得到我们自己的回声。那当这些物体是越柔软，表面越粗糙，反射能力呢就会很弱。最后我们来看看这个声音的反射的3个现象。第一个是回声，第二声呐，第三超声波。这3个都是应用了声音的反射的原理哦。好，同学们再一次强调，不管是什么声音，包括我们的歌声，包括我们说话的声音，也可以成为有益的声音，或者可以成为有害的声音。所以呢，为了减少声音的污染或者减少一些噪音，我们就要多种一些树，或者进行活动的时候必须降低我们的声量。好，同学们，我们的课就到这里啦，谢谢，下回见，下课了。